工作不好干，样样有风险。原因已找到，差点翻了船。6楼漏水了，5楼却不着急，3楼却积成了肉鸽上的蚂蚁一样。首先我们看一下5楼窗户外墙漏水的状态。就是在查，一直在找。好吧，师叔，他现在在流啊，在流。这个漏水之前也找人看过，时漏时不漏，都已经快半年了。最神奇的事情是5楼和4楼只是外墙边上渗水，3楼却说渗到房间里面去了。所以说3楼比较着急。按理来说都漏明水了，这个问题应该很容易发现，为什么前面来的人没有找到原因，也没有维修？到底是价格没到位，还是工作有难度？视频结尾我们看今天收多少钱。我们首先到6楼来看一下，这个水是从什么地方渗出去的。既然楼下能看见明水，那上面肯定有一个明显的爆发伤口。今天早晨很凶，他说那时候好像太阳一晒，他就要好等了。早上漏水量还大，到了现在太阳出来，漏水量又变小了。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原因吗？本来今天也想使用最流行的水表检测法，一看这个阀门就历经了岁月的摧残。关闭总阀之后，发现这个水表依然在转，那要么这个阀门就关不住。看样子今天用水表检测法是不管用。用水表检测法，前提是阀门一定能关得住，否则的话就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快20年的房子，6层楼居然有电梯，想想这也是大户人家啊。为了测试更精准，我们还是人工干预，加一个压测试一下，看这个掉压速度确实也不慢。总阀关不死，我们人工加压，你说能测准吗？总阀关不住，我却要打压，这个地方考大家一个知识点。这上面有一个装置，只要是表后的压力快速高于表前的压力，那不关总阀一样可以打压。你知道这是一个什么装置吗？在我们的高压威逼下，顶棚刚开始没有明水，现在开始滴水了。仔细看，这个墙洞上也发现了异常。看样子今天这个漏点有戏了。为了它的准确性，我们上仪器。如果说你的地方还是要用32的管子的话，那这个砖，那我们就打一点点，掏个洞进去，在里面进行焊接。这是根技术活路哈，一般是焊不到的。那我们有我们的办法。然后如果说不想动砖，那就在这儿切掉。那你在里面本来是32的管子，那我咋个接得到呢？那我就唯一的方法就只有装25的管子走里面内插，或者外头装个大脑壳，装个4厘米的弯头，套到你那上头来进行热熔。意思把它变大，要么变大，要么变小，同等级不行了，因为你这个不动砖的话就不得行。哦，这是你们的方案。其实它这个问题说简单也简单，说复杂也复杂。原因就是开发商20年前的管子是一根铸铁管，到了顶上经过 PPR 转换，室内装修是全屋换管，但是穿墙体的那一部分老管子里面的接头或者是管子现在已经出现了问题，时漏时不漏。穿墙的背面是一个卧室，卧室的墙面目前没有一点湿润的迹象，大叔也不愿意从这边挖。然后我们来到6楼的顶楼，也就是7楼屋顶花园，看一下是否有突破口，直接走7楼往下掉。看了一下这个雨棚，也快10多20年了，已经老化了，一碰肯定就会碎。这个方案目前也不可行，没办法，我们只能上我们的绝招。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取暖，有人依靠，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残酷的现实，在积水内心坚强的城市，擦干眼泪，这个命运告诉的日子，一笑了之。修好之后，楼下已经干了，
本次视频就到这里，谢谢你的观看 ，Goodbye。评论加关注，维修不迷路。